创办人秉持一份爱乡的情怀与根留台湾的理念，成立了五谷文化村，发扬勤俭、笃实、应景的客家精神，用水牛图腾作为象征，把地方乡土文化的保存、传承、熏陶、洋溢、再生作为使命，展示了各式动物、西洋人物玩偶等栩栩如生的陶艺。村内还可以参观竹艺米食馆、客家文物馆、禅思馆等。因应观光需求，积极朝产品精致化发展，开创出崭新的附加价值。